来啦！先来铲个屎。这小家伙还在这睡呢，平时早上就属他起得最早。我也是后来看手机才知道，原来今天上午9点多地震了。我说他们几个今天怎么能让我一觉睡到9点半呢？别人养的宠物临地震前都会嗷嗷叫唤提醒主人，我养这几只倒好，睡得比我还死。先来拆个快递。前几天在网上给他们买了个小猫栅栏，就这样往门框上面一安，这样子他们几个既能吹到空调，又能限制他们半夜乱跑。先帮我把勺子舔干净，要不一会儿不好刷。再舔舔背面。罐头先搁这儿放一下，不许偷吃哈！你们帮我盯着点。我都吃完了哈，今天吃的是黄油夹面包，还有午餐肉。你要尝一口吗？吃完啦，没吃饱，再吃一个鸡蛋和香蕉。我们的刘公最近眼眉上又起毛癣了，好可怜，让姐姐看看。你瞅瞅他这一天多颓废呀，跟坐月子似的。换个床单被套，你给我下去。你老撕破我床单干啥呀你？赶紧给我撒手，快走。刚换完床单你就躺上来啦，那就让姐姐亲亲吧，嘿嘿。我种的彩椒招虫子啦，番茄也被虫子入侵了。咦，挑了点没招虫子的，赶紧洗洗吃了，省得过2天都被虫子吃掉啦。你要闻闻吗？它这么讨厌番茄的味道。给皮皮拍拍屁啊！怎么啦？还不让拍呀？我就拍就拍。你敢咬我？看来我得对你使用武功了。你打我打得梆梆响，你这个小猫好恶毒呀你！你蹲在这里干嘛？要离家出走呀？至于吗？我不就给你喂了2颗鱼油吗？又没过期。走了走了，赶紧回去睡觉了。放开我！小家伙，你还挺沉。走。这么爱生气啊？赶紧走了，回去睡觉，要不然一会儿大灰狼来把你抓走。